这边啊，现在海拔3271，就是我们从觉巴山、觉巴村上来以后，这一段路不是太好走，因为这边在施工啊，在修路什么的，所以说到这边开车一定得稍微慢一点，注意一下路面啊。就是刚过了那觉巴村，往上盘这个觉巴山这一段路，看了吗？然后我下面那个路还是就有那么一段不是太好走，到这边开车走这段路的时候稍微慢一点啊。等施工完毕就行了哈，路就好走。大风带着我摇摆，梦在燃烧，心在澎湃，不用徘徊。抬头看来，看这边的山。确实静了啊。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在那说狂浪狂浪，一路流浪，一路向远方。一波接踵而来，大风带着我摇摆，梦在燃烧，心澎湃，不用徘徊。当人在人海，去往四海，别服输，跟着脚步，要爱你就来，要爱你就来，来。哟，前面什么状况？前面什么状况？有隧道吗？没有吧。先到这段啊。